都说洗烘一体机也有一个不吱声，超薄屏线更是大坑。作为一个干了10多年装修的老师傅，今天就告诉大家，只要做对攻略，选对产品，不仅节省空间、美观实用，还能提升生活的幸福感。说是屏线呢，一不小心就突出，影响家居的美观。想找超薄屏线、颜值还高的，可以看看石头分子筛洗烘一体机 Z1。黑色高质感外观，适合各种装修风格。侧面59厘米，预留出插座的空间。文凭一体解决了突出的问题。虽然机身超薄，但容量还是12公斤，超大桶径。不仅一次性洗完省水省电，衣物摔打的也更充分。在功能方面，石头采用了更先进的慕斯洗技术，就像我老婆用的洗面奶，将洗衣液和水充分混合，再喷淋到衣物上，再配合智能投放，洗净比高达1.2。衣服香香软软的，穿着才舒服。再看烘干技术，冷凝式的通过高温烘干的方式，衣物容易变形；而热泵式的呢，价格又高，对于小户型不是很友好。这就是石头采用的分子筛，用吸水性很强的材料，类似海绵，先吸走水分，再低温烘干。它获得了国际羊毛局洗衣绿标和烘干蓝标双认证，羊毛真丝也能放心洗，还有毛絮滤网自清洁，不用手动清理，简直是养宠家庭的福音啊！除菌功能对于多口之家来说也是必不可少。它的 UVC 除菌技术是模仿太阳暴晒的，就跟平时晒被子是一样的，穿着才更放心。现在您还信洗烘一体机是智商税吗？懒得再选，就直接入手石头 Z1，信我的准没错。